南韩限定男团 One and Only 从昨晚24日起，在首尔巨蛋一连举办4场解散最终演唱会，面临离别的日子倒数，成员们和粉丝都哭到唱不下去，场面催泪。另外，拥有好身材的成员姜丹尼尔在演唱会穿着短版上衣露出结实腹肌，也引起粉丝尖叫。旋转舞台上催泪演唱，第12颗星限定男团 One and Only 24日晚间在首尔巨蛋举行连4天的解散演唱会，场面感人。成员雍胜佑个人演唱时更忍不住落泪，平常超 man 的成员朴佑正还有李大辉也都忍不住痛哭。李大辉，不要哭，干嘛哭？不要哭！黄明炫1年半以来托了粉丝的福，很幸福，真的拥有了很多美好的回忆。黄明炫则忍着悲伤向粉丝致谢，说11个人会各自鼓起勇气，面对不同挑战。场上有泪水，也有笑声。拥有好身材的姜丹尼尔穿着短版上衣，露出结实腹肌，引起粉丝疯狂尖叫。演唱会尾声，11位成员轮流道别。赖冠霖，谢谢你们今天来辛苦了。One and Only 全体，谢谢大家11个人牵着彼此下台一鞠躬，现场成一片泪海。4场演唱会8万张门票秒杀，黄牛票更出现一张逼近57万台币的天价。27日最终场也会在日本、台湾、香港等地的影城实况转播。